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进行导读。开经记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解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犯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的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独醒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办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反倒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显显。我师得见燃灯否？多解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惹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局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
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净，见黄坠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尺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如睥睨而投火。舍万心，取真理，取者之心诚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寸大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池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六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悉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有忍。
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树，欲觅生枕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乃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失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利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放纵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放银沙，玻璃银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几。世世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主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齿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哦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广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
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举连中续，混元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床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邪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沈一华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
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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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的导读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